总裁请上来坐会。我们看到这个宋楚瑜主席，因为修理马英九总统是波斯猫，结果他就第二天就道歉了。刚才老师呢一针见血的分析说，他当然必须要对蓝营的群众要有个交代，他骂也是骂给蓝营的群众听，那么道歉也是道歉给蓝营的群众看，那这就不是很清楚了吗？所以马英九是宋楚瑜现在的头号敌人嘛？这个批评的批马跟批菜的一个比例上完全不同，用字完全不同，是很清楚的已经分出来敌我了嘛？所以民进现在国亲跟之间根本就是当然再见了吧？当然，宋楚瑜先生现在如果他要参选，不要说头号敌人，头号的对手、竞争的对象，他一定是锁定马英九。可是他为什么道歉？他害怕他成为蓝军的头号敌人，原因在哪里？其实在这个过程中，那些什么马办不如台办啊，什么三年没表现，都在凸显他要说他的能力。对，可是当黑猫跟白猫讲能力可以说得过去，当谈波斯猫就是谈魅力。他一说你有那个魅，还是女士旁女士旁的魅力，意思说你徒有魅力没有能力。可是这句话出来很严重，为什么说很严重？许天才只是苏俊明要参选，许天才说你要当选比登陆月球还难。苏俊明的竞选总歌曲叫做《带我去月球》，把整个主轴给改变了。那台南的人就说：“啊，你熊臭屁啊，你熊扣谁啊？”人家明明合法的参选，努力在争取这，立功，你被屌哦，阿伯阿吹贵了，你太傲慢了。所以主轴被改变，苏俊明就消遣你说带我去月球一样。今天如果说没有把这个东西广开出来道歉，这个话题可能会将来成为蓝军在基层，或是蓝军在说宋先生怎么会不谈能力，尖嘴猴腮去批评这个人，然后去把人家扭曲一个形象，这样子反而会回来重伤他自己。所以这个道歉是赶快止血。可是现在反正后面的后续作用发酵已经跟我宋楚瑜无关了，我已经道过歉了嘛，对不对？这台湾选举的悲哀。可是我觉得宋先生是真的是有一点，就是感觉上他越骂越得意。我觉得对啊，因为他骂媒体拿来做标题啊，那个话一定是标题，所以心里很得意啊。但是其实说穿了，最近的这些行为就是不甘心啊，就本来这个总统应该是我做的，怎么会是你这个没有能力的马英九做？心里想的是这样，所以你样样都做不好哦。他心里就有这样的成见嘛。但他常常去中国大陆，他做两岸直航就是马英九的政绩啊。如果没有马英九，他现在还在香港等飞机啊，转机啊，对不对？这个就是政绩。但他从来不去承认别人政绩，他最行，行到什么地步呢？民国90年，新民党第一次参选，我们看一个政党的实力要这样看。他在立法院有46席。对。93年再选，剩34席。97年再选，剩1席。这一席去年因为买票嘛，所以也被拿掉了。现在新民党没有席啊，这个叫做能力吗？一个能力把一个大党弄成没有半席的立委，我从来不认为宋楚瑜有能力。如果他要参选，我建议他从他任内时候发生的林肯大进来起跑，他让他回去看看林肯大进现在是怎么样啊？对不对？不要每天在吹牛自己能力。但是我觉得你不甘心也好或怎么样其实最让人家那个就是说讲很多不是事实的。然后把这些不是事实再加上这种什么波斯猫这种，然后要让它扩大，那这样会让人家觉得说你就是把火点完就跑了嘛。这是民进党其实现在真的用慢慢等就好，因为宋先如果可以用民进党的思维来放这些的事情，其实这些的看起来都你以为是民进党的一个批评，对，但其实是宋先生批评的时候，其实民进党可以就拿着用就好了，其实不需要再想什么披马的一些的事情。媒体有个效应就说你同一个阵营的人出来骂，那新闻才会大，才会大，对。对啊，今天如果是庄瑞雄出来讲马英九这个啊，媒体爆屁股，谁要登你啊？对不对？对。所以你同一个阵营又是一个党主席出来批另外一个蓝营的党主席，新闻就会大。那我不晓得，湘文，你看，其实继续的看起来，宋先生会就此打住，不再披马吗？还是说他继续的披马下去，其实有一些的情况会变化的？就其实我认为基层已经有非常非常强烈的反应，就是你要批评没有关系，但是不要失去了比例原则，而且觉得脱离大家对于现实的认识，就你要说祸国殃民、黑金沸腾，去形容现在的马英九或者国民党政府，大家觉得。
就会不会太夸张了一点，会不会太离谱了一点？那波斯猫不过呢是在上面呢就是雪上加霜的动作而已。但我可以感觉到马英九最近一定遭遇到非常非常强烈的就是说自我认同的混乱，因为他在过去他一直觉得他是马，但是你民进党过去说他是狗，然后呢现在亲民党说他是猫，他到底是个什么玩意儿，是什么东西呢？怎么讲来讲去都是动物，他说是马。现在民进党还说他是猪不是吗？他们以前都叫妈言告嘛。现在的宋楚瑜的效果，对，就像是在2007年的时候啊，蓝营看到苏贞昌跟谢长廷之间在厮杀的时候，当你谢长廷出现的时候呢，蓝军就躺在里面，蓝军说要骂你谢长廷，难道还轮得到国民党吗？我就把苏贞昌所有骂过你的话都拿出来用一遍就够了嘛，注明出处，对，都很简单，我何必呢？而且你还告不了媒体，对不对？每一句呢都是苏贞昌讲的。而且都是公开讲的，你要剪袋子都可以剪得出来。宋楚瑜现在的效果功能哈，跟当初的苏贞昌一模一样。好，那我一直觉得说马英九，大家有没有留意到，就是说不管这段期间里面，来自绿营的也好，或者来自于橘营，特别是橘营的批评，蓝军都不反应。这个沉默显示就是说，他们仍然在对某一种的，我的形容不要说是尊宋啦，但是最少都还没有批宋。那也就是说他还在某一种损害控制的范围，觉得还要再忍一下。我那这个事情其实这个老师，所以马英九的态度跟反应在这个事情发生之后，他还是应该维持现在的就是冷处理嘛。他要做怎么样的反应，对宋楚瑜，我是讲对宋楚瑜的反应，对，他就必须要去考虑到我的出手，那我到底应该怎么办？因为有一个绿营的在旁边，就看着我怎么对宋楚瑜出手。他要是对宋楚瑜出手的太重，人家说那你跟宋楚瑜有什么两样？那你要是出手的太轻，那绿营在旁边就看，哎，你马英九本来就如此嘛，就是那样，就这么软弱哈。那马英九自己对自己，我现在就讲马英九对自己，因为他三年多来他的一贯的一个表现都是处于这种比较。平淡，我只能这么讲，平淡温和。那这样子的话，他能不能为了这个总统的一个大位，他去伤害他自己本来的这样一个平淡温和，甚至有人讲平庸的性格，这也是马英九自己本身必须要去考虑的。可是现在就是宋先生虽然道歉，可是你看他这个整个的一个对着马英九，就是他是他的最强最低头号敌人的这种的一种方式来看他的话，你现在还是温良恭俭让，那对你的民众有些民众可能都看不下去。我说马英九他必须要做选择。马英九现在最不利的地方就是说，他对宋楚瑜是要轻是要重是要怎么样，但是他旁边就是有一个蔡英文，民进党，他就在旁边等着看。所以就马英九他最不利的地方。马英九如果持续的非常的冷，非常的低调，然后非常的就是表现出来很尊宋，好，那这个情况大家看他是怎么看？如果他表现出来比较强硬一些，那既然我们已经是要大家要选了，所以我护卫国民党，这样这个态度也要摆出来。亲民党就在等这个机会，他就一直讲到希望你们不止马英九。或者其他党的立委就好，有人出来呛我，然后我就说你干嘛？国民党就这样欺负亲民党，就在等这个态度。所以国民党，我跑国民党这么久，从来没有看过他这么团结的。前党那些阿萨布鲁喜欢讲话的，这很特别，打不还手，骂不还口。对，真的是哦，那些阿萨布鲁平常喜欢乱讲话，都没有人讲话。连陈明义都很温和哦。对啊，陈明义从刚才做到现在都哇，很温和，正襟危坐。对啊，所以刚老师讲说马英九会不会出手，从来不会出手，不会，反而宋楚瑜对马英九会出脚。我所谓出脚就是说他去帮马英九扶险，还帮他下跪，你看出脚这个不容易啊。但是我跟你讲哦，其实他现在虽然讲了马英九说他是波斯猫啦，是这些，其实我觉得马英九心里当然会有感觉，但是觉得说没关系，你就讲啊，看你要怎么讲啊。过去哦，蓝霞展昭大家都知道吧，皇帝视他是义猫啊，结果最生气的不是他，最生气是锦毛鼠白玉堂，就是那些绰号叫鼠的那些，说你猫抓我老鼠，然后我很生气，就来跟他挑战。那我觉得马英九哦，他现在也想通了，从你宋楚瑜第一次批我，他就知道说我知道你在想什么，所以我完全处变不惊，冷处理就是这样。那换来的选民现在看到最后，
觉得你宋楚瑜越讲越过分，从臭豆腐到疫猫你都讲了，所以现在对他们来讲其实还是有用的。你看，哇哦，衰有友情还戏马，还是戏在马身上啊，嗯，对不对？然后夕阳如梦，独登楼，这宋楚瑜到最后，你是一个人在登楼，我敢讲，这。小董，我要先跟你讲说，你可能有误判之嫌，因为新民党据说粮草都到了，金援都已经准备好了，这样可见他们的一个后援是非常的坚实的，而且这场仗玩真的。我们待会回来。是的。